关于过敏的热点问题，在节目当中呢，我们将会手把手的教给大家如何摆脱这个魔咒，出门这么穿，降低过敏的几率。那这样，我们现场来个穿搭的比赛，看谁穿搭的最好，最能躲过春季的魔咒，好不好？好3、2、1，开始。哇塞！迅速的穿上。那就这样吧。我是巴布尔本，他是本布尔巴，巴布尔本布尔巴。因为你连路都看不见了。它不是有2个眼儿来着吗？那2个眼儿呢？装备完毕，我们来看一下各位的劳动成果。第一位，哒哒哒！哇！天哪，悠悠！我也走个猫步啊！这是我们的邻居吗？那么我在这里呢提醒大家一个小细节可能会被忽略什么细节？就是我们衣服的材质。大家看一下自己对对对，的材质。你这是什么材质？它这是什么的？是啊，这是什么材质啊？涤纶的吧？涤纶。那我这个是纯羊毛的。纯羊毛的。我这是化纤的，没错。我的这个是丝的，非常滑。到底谁更胜一筹？我们来看一下实测的结果。为了测试不同材质的衣服，它的花粉附着率有什么不同，我们今天4个穿了4种不同衣服。你穿什么？羊毛。我穿的是纯棉的，你呢？化纤的。真丝的。好，我们现在就穿这4种衣服出门去做一个花粉测试。这个花粉实验我们是怎么做的呢？我们会到时候开启这个电风扇，模拟自然风，然后吹我们这个花粉，模拟花粉在空中漂浮的感觉，看这些花粉会在不同材质的衣服上附着多少。为了让花粉能充分的附着在衣物上，我们将用4种动作测试。转！哦！花粉实验已经结束了，我们现在身上身上沾的全是花粉。我待会儿把这4件衣服全部收集起来，送往实验室来检测一下它们的花粉附着率是多少。我们将4种衣物送往北京科学技术研究院的形貌实验室，通过那里的高倍显微镜对衣物进行检查。那么，羊毛、丝绸、纯棉和化纤这4种衣物，哪种衣服最容易附着花粉呢？看看在显微镜下这些材质上面所吸附的花粉，哪一种多，哪一种少？丝质的材料，哎，这儿是花粉对吗？这还有一点，不算多哈。丝质的不算多。我们再来看羊毛，羊毛这里面啊全都是。哦，是吗？啊，一大块一大团。就这块是吗？对对对，里面这些都是。哦，羊毛相当的多哈。化纤，怎么样？化纤也不少，也不少，这些都是这些圆的。对对对对对。我们再来看最后一种棉。哎，这个就很干净。所以从实验室显微镜下检测的结果，我们可以看得出，羊毛的材料、化纤的材料所粘附的这些花粉是最多的。其次是丝质的材料，棉质的衣服粘附的花粉是最少的。容易过敏的人群呢，建议在花粉季啊，我们多穿一些棉质的衣物。纯棉的。对，当然除了这个以外呢，回家之后啊，我们尽快的洗手、换衣服避免把环境中的花粉带入室内，这样也是有防范的这种作用。经过测试，纯棉材质的衣服上吸附的花粉最少，避免我们长期与过敏源接触，降低过敏几率。而羊毛、化纤等材质会粘附大量花粉等过敏源，易过敏人群在春天应谨慎选择。那么，下一个关于过敏的热点问题是什么呢？春季过敏的罪魁祸首，这个锅花儿不背。
哎，这有点反常识了。接下来，请大家找一找哪一种花有可能会给我们带来春天的魔咒。什么花的花粉才是过敏元凶呢？走，我们找一找，先找一下，看看谁能找对。这个里边可以找吗？对，都可以。我觉得邻居太有少女心了，拿一个粉花。哎呀，你是怎么想到拿它的呢？这不就是小菊花吗？你选的是？我选的这个还没有开放的百合，还有玫瑰花。我拿的是百合花，因为我平时家里头就有很多百合花。大家都会选择一些我们常见的盛开的这种鲜花，但实际上我们春季过敏的这个元凶并不是这些哪些花它的花粉容易漂浮到空中，成为过敏源？这样，我们去做一个专业的实验，我们来看一下实测的结果。花粉究竟能在空中漂浮多久和多远？我们特意选取了开花植物百合和不开花的树根草植物芦苇棒来测试。我们在一个室内用风扇模拟自然风，铺上了10米黑纸，方便观察。那这2种花粉究竟能飞多远呢？我现在拿着呢是百合花粉，我们来看一看它能飞多远。经过测试，百合花粉飞出了3.6米左右的距离。接下来我们看一看芦苇的花粉能够飞多远呢？在测试中，芦苇棒的花粉飞出的距离远超过我们的想象，直接飞出了10米黑纸，最远的在18.2米处落下。我就发现就这些开鲜艳花的这些花的花粉，它好像不太容易被吹动。然后呢，那些树草它们的那些粉呢，就比较轻盈，会漂浮在空气中，是不是这样？对，比如说法国梧桐，对呀，它结的那个球球，一散开以后就飘扬在风里面。对，那种东西我碰上了不得了，是吧？这受不了了。还有蒲公英也是随风飞扬的。对，我们待会儿去看一下这些花粉的细微结构，为什么它容易飞散到空气中去？这类的花粉呢，是来自于我们非常鲜艳的有芬芳气味的这些鲜花，它们的花粉呢是可以通过昆虫来进行传播，特别容易粘在这个昆虫的身上，那昆虫再带走进行一个授粉，这就是典型的一个虫媒花。那这类的花粉的颗粒呢相对比较重，然后呢这种结构也没有办法很好的去飘散到空气中，很难去被我们吸入到呼吸道，引发过敏反应。那我们再来看下面这个风梅花的花粉我觉得它上面是非常光滑的。这是一个松树的花粉。它下部呢有很多个气囊，有气囊的话，它就比较容易飘散到空气中，借助风的力量进行一个传播。所以呢，我们把它称之为风梅花。那这类风梅花呢，容易被我们吸入到呼吸道，从而诱发这个过敏。所以它才是我们过敏季的这个元凶。我们再来看一张动图哇！哎呀，感觉外星人来了。村长老，快收了神童吧！风梅花在这个花粉季飘散出数10亿的花粉，弥漫在空气中，甚至可以飘散到14000米的这么远的距离，会沉积在我们1米到2米的这个高度。那这个高度呢，我们人是很容易吸入到呼吸道的所以它呢很容易导致我们的过敏现象。对，所以这个风梅花才是我们人类过敏的罪魁祸首。电视机前各位亲爱的观众，如果你也出现了一些过敏的困扰，也可以来到我们的直播间，把您的问题交给我们的专家。如何进入呢？方式方法非常的简单，拿出手机扫描一下2维码就可以。欢迎大家和我们积极的互动起来。好了，刚才我们已经说到了漫天飞舞的过敏源，每个人都有可能会出现过敏的问题，那怎么办？就是切断这个过敏源。那我的问题是，对于过敏的人来讲，什么样的天气外出安全，什么样的天气是不安全？什么天气出门让过敏雪上加霜？今天的雨比依萍去找他爸那天下的还大，对吧？下雨天出去鼻子特舒服。我是一个多么浪漫的人，对你特别浪漫。雨天我出去漫步。好，来看一下小芳同学。爱就像蓝天白云，晴空万里，突然暴风雨。哇，它也是雨。来看看我这天是什么天？来，
唱一下，唱一下演唱一下。风儿，我是沙。哇，哇，我们最危险的呢是大风天，这天是最风对险的，最危险、最大的最危险啊！大量的这个粉尘啊、花粉啊在空气中飘散。那么特别容易诱发过敏。最安全的天气呢是下雨天啊，哎呀，空气清新然后一些尘埃花粉都下沉到地面。这样我们是非常安全的。晴天呢，我们就要看实际情况了。大家可以关注一下气象部门发布的这个花粉指数。早晨或者傍晚的时候我们的花粉浓度是偏低的，相对安全。但是我们说过敏源和过敏是不太一样的。那到了医院之后，我们要做一个什么样专业的检测，查出具体的过敏源呢？在医院里呢，我们会采取几种方法来筛查过敏源，比如说常用的点刺实验。在手臂我们进行过敏源的测试。还有呢就是斑贴实验，我们在后背呢去贴上一些接触性的过敏源，来看有没有皮肤反应。还有呢就是我们去抽血，对化验特异性 IgE。在这里呢，我们要给大家推荐一个最新的方法，足不出户就可以做一个检测，而且悠悠已经体验过了，对吗？对，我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来，哇，这个自己就可以测。这好高级啊！足不出户就能测试过敏源哦。这个就是其实是用我们的指尖血来检测的。打开这个包装之后呢，里边有一个非常详尽的说明书，大家就可以照这个说明书来测就可以了。然后这个就是那个采血笔，采一下我们的指尖血，然后呢把我们的指尖血滴到小卡片儿，滴到这个上面，再寄回到检测机构。过大概2到3天就可以出结果了。我自己的检测报告也已经出来了，看一下。彭主任，对，给我来分析一下好不好？我的过敏源是什么？我们打开京东的首页，点击看病买药，就进入到了京东健康的页面。我们在这里输入购买的店铺的名字，再点击进店铺。好，我的结果现在已经出来了，化验了这么多项，大概有32项。应该先看最后一项，总 IgE，代表着我们现在是否处于一个过敏状态。我们看到您的数值呢是120，正常呢是0到100。那就是超过了，所以是属于一个轻度的过敏状态了。我们看到检测阳性结果有2项一个是一些霉菌类的这个过敏源，第2项呢是桑树桑树，对，所以我对桑树过敏还是它的花粉。值得开心的就是下面的这些好吃的我都完全不过敏，还好。谢谢主任。那我们今天的最后一个问题呢，就来自于京东健康的线上患者，他给彭医生提出了什么样的问题呢？我们来看一下。针对我的过敏症状，比如过敏性鼻炎和皮肤过敏反应，有没有方便快捷的药物可以治疗啊？在这里呢，我给大家带来应对春季过敏的3件套。打破春季的魔咒，你看细节就要注意起来。当然，生活当中如果您也有过敏的困扰，都可以来到我们的直播间，把您的问题留给我们的专家老师。如何进入呢？拿出手机扫描一下我们的2维码，欢迎您和我们的专家老师互动起来。我们来看一下药箱里的3件套都是哪3个？这个认识吗？喷鼻子的喷雾。我刚刚还用了一下呢，用的是哪个？我刚刚用的好像是这个，这个叫什么？这个盐酸什么斯汀比什么？好，这个太专业了。我们第1种常用的鼻喷药呢，叫做淡卓斯汀鼻喷剂。那它是抗组胺药物，鼻子特别痒急性发作这过敏性鼻炎的时候呢可以直接使用这种鼻喷药，快速的控制鼻痒的这种症状。鼻痒好，那卓成说这个也用过对吗？康酸莫米。小溪不为难你了。康酸莫米松鼻喷剂属于激素类的鼻喷药。我这个长期喷的这个叫布地奈德，也是一种激素类的吧？对，它有很强的一个抗炎、缓解鼻塞、流鼻涕的症状，所以有症状的时候，我们及时快速的去控制。如果说症状消失呢，我们并不推荐大家作为一个长期的这种维持治疗，有可能导致鼻黏膜的干燥还有损伤。好，接下来我们就说一说邻居手中的那个神器。处理器，花粉过敏或者什么过敏，它经过鼻子以后积存在里头，定期的把它冲洗一下，可以大大的降低
过敏反应。所以就是说，从一个鼻子进去，一个鼻子流出来。有效预防缓解过敏性鼻炎，鼻子应该怎么洗呢？一般来说呢，我们会配置成0.9%的这种浓度的盐水。通常来说呢，就像我们用到4.5克的这个洗鼻盐，然后呢，我们需要用500毫升的水，哎，500毫，把它用最好是37度这样的温水进行一个调配。哇，就把这些水全部都往鼻子里面挤啊！你看卓成吓人，有点吓人我们搅拌均匀。卓成，你洗了以后你会爱上它。我不敢爱呀，把它倒到洗鼻器里面，身体稍微往前倾一点，喷嘴可以放在鼻腔这个位置。先张嘴然后呢，待会儿我们挤压这个球囊的时候呢，屏住呼吸，这个水有可能从另一侧鼻腔或者是口咽部稍微流出来一些哈。好，加油咱们可以开始。呼吸。它会从另外一个鼻腔出来，哇，真的出来了！卓成，你看到了什么？卓成都看呆了。哎，好清凉啊！悠悠什么感觉？因为我其实是常年鼻子不太通气，然后这样洗完了之后，就感觉世界明亮了。一天冲几次？这个不需要太频繁，每天1到2次。左右鼻腔呢交替的冲洗。好啦，我们接下来说一说最后一件套是什么？那就是我们抗过敏的一些药物。我们接下来说一说抗过敏的一些药物。我手里拿的呢，这个叫做马来酸氯苯那敏，也就是俗称的普尔敏这是我们第1代的抗过敏药，有一些副作用比如说导致我们嗜睡比较困。甚至导致一些像青光眼或者是前列腺的一些症状，所以现在临床呢实际上用的比较少了。那么后续呢，我们可以用到的是第2代的抗过敏药物一个是盐酸西替利嗪，还有呢就是伊巴斯汀第2代抗过敏药物呢，避免了这种嗜睡对我们的这个中枢神经系统的影响副作用大大的降低了，而且起效更快安全性也非常好。所以我们现在呢会一般推荐大家在过敏状态下使用第2代抗过敏药。刚才我们提到了，这样鼻喷药它要是针对症状的，没有症状了我们就停下来。那么抗过敏药什么时候该停呢？抗过敏药呢，我们会有一点不同，我们会推荐大家在过敏症状消失之后呢，再进行一个巩固治疗，因为过敏状态它有可能会短期内复发。大概延长个小1周的时间继续的服用对于减少复发率是非常有帮助的。它是要巩固一段时间的。那春季是过敏症状的高发期，听完专家的介绍，也建议大家提前备一些预防和治疗过敏健康产品或者是药品，以防不时之需。是的，如果您有过敏问题，或者是有过敏类用药的需求，都可以来京东买药。打开京东 APP， 搜索“过敏剂”。家庭常备过敏药品品类齐全，正品保障，满足家人用药所需，而且价格实在，快至28分钟送药上门，还能线上问诊咨询名医，足不出户，一站解决过敏问题。京东买药，祝您摆脱过敏困扰，享受春日美好时光。好了，那么接下来让我们走进京东健康健康谣言粉碎机。健康谣言粉碎机，跟不可信的谣言说再见。我是京东健康大医生杨胜海，来自于首都儿科研究所附属儿童医院小儿内科。这周我在京东健康辟谣挑战答题排行榜关注的问题：文静的孩子会得多动症吗？这条究竟是真的还是谣言？这是谣言。为什么安安静静的孩子会得多动症？多动症的全称呢，就叫注意力缺陷多动障碍。根据临床症状来说呢，有3型。第1型，多动冲动型，这部分儿童来说呢，闲不下来，多动冲动，做事情来说呢，不考虑。第2型呢，注意力缺陷型，看着很安静，
但是他的大脑经常开小差，做作业的时候呢拖拖拉拉的，1个小时可以做完的事情，他有3个小时才能做完。第3型来说呢，就是混合型，他又多动又注意力不集中，所以说呢，有些注意力不集中的儿童有可能是多动症里面的注意缺陷型。作为家长呢，如何来辨别我们的孩子是否存在注意缺陷多动的可能性呢？我手里面拿着呢，这一张是舒尔特方格5×5的25个空格，然后呢，我们把1到25这些数字杂乱无章的填到方格里面去，然后呢，让儿童从1到25逐一的辨别这些数字进行排序。如果你的孩子做这个方格所用的时间远远超过同龄段孩子所用的时间，提示这个孩子存在注意缺陷多动的可能性是比较大的。如果家长发现我们的孩子存在注意缺陷多动障碍的孩子，目前的学习、情绪、社交并没有产生明显的影响，我们也可以通过日常的一些小游戏来提高我们孩子的注意力。例如我手里面拿这个扑克牌，那么把其中的3张牌拿出来，找出其中的1张牌作为指定的牌，然后呢扣在这个我们的桌面上进行打乱顺序，然后呢让孩子找出其中的这张牌，那么逐渐的增加牌的数量，来锻炼孩子的注意力。健康知识无误区，健康问题问专家。欢迎大家打开京东 APP， 扫描屏幕的2维码，进入我是大医生的互动专区，答题挑战你的健康知识储备。如果您和你的家人朋友有任何关于小儿多动症方面的问题，或关于小儿内科方面的健康疑问，可以打开京东或京东健康 APP， 搜索杨荣海就能向我咨询。我是京东健康大医生杨胜海，手机问医生，找京东健康。虽然我们不能完全的把春天魔咒打破，但我们知道如何的去好好预防它。虽然说过敏无处不在，希望通过我们专家老师的指导，可以帮助大家打破春天的魔咒，远离过敏的困扰。掌声感谢一下台上的诸位，谢谢大家收看我们的节目，下期同一时间不见不散喽，拜拜，拜拜。